恒大风波后续，公募一姐葛兰卸任，亏损234亿，却能够全身而退。大家好，我是洪哥。许家印被捕后续，基金界暴雷频频，公募一姐医美女神葛兰收官退场。10年亏掉投资者234个亿，却为公司盈利33个亿，个人年薪达1000万，100亿损失下还能做到安然无恙。中国巴菲特关善祥亏损3亿却自杀身亡，极度反差的背后藏着公募基金多少黑暗呢？点赞收藏，我们一起看一看，同是亏损，葛兰为何能够做到全身而退？一个亏损3亿，自杀谢罪；一个亏损234亿，却全身而退。两大基金界的招牌人物为何会出现极具反差性的结局？继许家印被捕之后，随之带来的是一系列的连锁反应，其中基金行业首当其冲，发生了震惊行业的大巨变。有着中国巴菲特之称的私募基金巨头关善祥，在亏损3亿后自杀谢罪。作为私募基金的大名人，关善祥靠着在股市上的超凡天赋，一直是许多行业后辈的前进标杆。其本人在28岁时便靠30万在股市换来了上亿资产，可谓是一举成名。多年的行业功绩使其一度获得了中国巴菲特的殊荣。但这位行业标杆却在许家印落网之后彻底结束了自己的一生。亏损3亿对于关善祥而言是一种不可忍受的屈辱。手握大量恒大股票的他，在许家印落网之后彻底失去了希望，挫败感、无力感致使极度自负的他选择了用最极端的方式去面对。然而，相对于关善祥的极端，同是基金界红人的葛兰却有着截然相反的命运。这位红极一时的医美女王与关善祥有着近乎相同的人生成就，高学历、高颜值，致使其在踏入基金行业之后一路高歌猛进，年纪轻轻便坐上了中欧基金经理的职位。在任职期间，葛兰可谓是荣誉不断，其斩获过1届基金金牛奖、2次基金明星奖，更是被评选为公募25周年基金行业的功勋人物。在公募基金界，葛兰的名号可谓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按照常理而言，荣誉往往与功绩是成正比的。就拿关善祥来说，其之所以能够有如此大的知名度，跟其在投资界的成就密不可分。但相比之下，葛兰的行业战绩却显得如此的突兀，甚至令人不敢相信。根据数据显示，这位公募一姐在任职10年的时间中，其的业绩是亏损了234亿。没错，这一位满身殊荣、获奖无数的公募基金第一人，在业绩上却是一塌糊涂。但对于基金公司而言，葛兰却是一棵稳定的摇钱树。与亏损234亿业绩形成鲜明对比的是，葛兰为公司带来了整整32亿的营收。他的个人年薪更是达到了近1000万元。财富与荣誉都被葛兰收入囊中，可唯独将投资者的钱撒向了股市这座无底洞。然而，在许家印被捕之后，仅仅亏损3亿的关善祥却选择了自杀谢罪。可这一位亏损达到234亿的公募一姐，却只是卸任了基金经理一职，全身而退，毫无影响。而且根据消息了解，此前葛兰的手中一共管理着5股基金，但此次只卸任了2股基金的职位。也就是说，葛兰不但在此次恒大风波中全身而退，就连职位也得以保存。这不禁让人感叹，同样是亏钱，为何这结局反差如此之大呢？想要明白这个，我们就不得不深入了解一下公募基金了。作为基金中的铁饭碗，公募基金一直是相关从业者眼中的香饽饽。与私募基金不同，公募基金基本不会受到
股市波动、投资人盈亏的影响。说白了，公募基金在投资过程中只是担任了一个管家的角色，投资者本人的利益与其压根儿没有关系。哪怕是股市大波动，投资者赔了一个精光，公募基金公司依旧能够做到自己赚钱。只要有客户，公募基金就堪比是铁饭碗，是一个稳赚不赔的买卖。都说投资有风险，但公募基金公司却能够做到让自己在变幻莫测的股市中沾不上一丝风险。也就是为何葛兰能够在10年亏损234亿的情况下，却能够给公司带来32亿的营收。基金本就是靠招牌吸引广大的投资者，而葛兰这一位医美女神、公募一姐，无疑是这些公司最好的招牌。靠着宣传，靠着所谓的专业性，给公司吸引大量的资金，然后公司在这些资金中收取管理费用，这也是基金公司最主要的收入来源。反正投资的盈亏与基金公司本身毫无关系，他们只管收取自己的管理费用，又怎么会去帮助投资者用心投资，替客户谋利呢？那公募基金为何会出现这样的乱象呢？归根结底还是法律法规不够健全。时至今日，没有一条明文去规定公募基金在投资盈亏上的责任，这就直接导致了公募基金公司在对投资者财产上的有恃无恐。反正我不用负责，赔钱也没关系，只要将管理费用收齐便足够了。葛兰便是在这样的行业背景下，成功的在亏损了234亿后，依旧稳坐公募一姐的宝座，依旧能够获得1000万年薪，并且在许家印彻底倒台之后，还能够全身而退。如此对比之下，关善祥的致敬似乎更加凸显了葛兰与公募基金的不负责任。基金公司不想着为投资者们谋利益，在出现变故后不想着承担责任，而是置身事外，毫无作为。长期以往之下，这公募基金还能留住多少基民呢？想要改正这一邪风，就需要律法的推动，将公募基金与基民盈亏牢牢地绑定在一起，至少呢不能毫无瓜葛。正所谓事不关己便会高高挂起，只要将双方的利益绑定在一起，那么该有的责任公募基金自然就会担起。行业的崩坏是每个人都不愿意看到的局面，公募基金的改革迫在眉睫。对于葛兰的全身而退，大家有何看法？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好了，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儿，感谢您的观看，我是洪哥，下期再见。